知非。知道，这可能是我做过最笨的选择。但是我真的没有别的办法。你和你在一起的这段日子里，我真的很开心，很幸福。这段快乐的时光就当作是我偷来的吧。我离开了，对你对小然都好。周知斐，你一定要很幸福。幸福。